Hello， 大家好，首先感谢大家关注英外社。今天要分享的是来自魔豹最新推出的一款 RGB 全彩背光机械键盘 CK108。魔豹继推出 CK104 RGB 七彩背光机械键盘后，近日又即将发布一款同样拥有 RGB 七彩背光灯效的机械键盘产品魔豹 CK108。虽然型号上为 CK108， 但键盘仍然是采用了标准美式104键全尺寸布局。作为新一代旗舰，魔豹 CK108 机械键盘不仅仅在外观细节上有所升级，本次最大亮点是键盘本身拥有一套支持1680万色自定义的 RGB 背光系统，且动态灯效也是相当的丰富。魔豹 CK108 机械键盘虽然仍然是延续了 CK104 的悬浮式设计，但不乏一些细节改进之处，如键盘整体布局中 F 区与主键区间隔是回归传统，利于上手。其次工艺也进行了升级，表现在键盘两侧边框加入了高光切边，光泽感十分强，也更为精致了。键盘底部下沿采取了斜面设计，降低了键盘高度，同时附配了一块面积宽大的全尺寸手托，手托表面为细磨砂质感，对于焊手玩家是比较讨喜。而这一块手托的安装、拆卸都极为方便，通过键盘底盘上的卡扣固定。细节方面，魔豹 CK108 机械键盘上盖金属面板，表面拉丝工艺处理，整体质感相当不错。其次，大概是由于工程样机的缘故，键盘 F 区上所集成的多媒体快捷键、灯光模式切换快捷键等功能键位，键帽上是展示并没相应的图标，如此情况下使用时就需要额外的学习记忆成本了。魔豹旗下的机械键盘较早前就已经开始使用高特轴体，这款 CK108 RGB 机械键盘也不例外，搭载了高特轻轴。RGB 轴为了更好凸显灯光效果，采用了透明轴盖，且由于 CK108 RGB 灯源是有贴片灯提供，同时不具备导光柱，因此轴盖灯孔位开口面积是相对较大，才能保证后期透光量。在透明轴盖和悬浮式设计的加持下，魔豹 CK108 机械键盘背光效果自然是值得期待。对于高特轻轴手感表现，敲击感偏向是十分明显，其段落感是十分清晰明亮，按键整体触发清脆度是比原厂轻轴还要强烈。另外，得益于特殊卫星轴设计，魔豹 CK108 RGB 机械键盘大键位手感也颇为不错，回弹没有明显迟滞感，敲击比较干脆利索，且如此特殊卫星轴大键，不仅不影响后期更换键帽，同时具备一拆一装的特性。魔豹 CK108 RGB 机械键盘搭配了一套最为常见的二色成型 ABS 透光键帽，以往这套键帽总会或多或少在字符底下存在一些乱纹通病，但在 CK108 机械键盘这一套键帽上并没出现，整体素质有所提升。魔豹 CK108 RGB 机械键盘已经升级为支持1680万色自定义，并非流行的单纯七彩 RGB 背光。键盘在一些流光模式下，灯光过渡效果是明显要流畅，柔和了许多。同时，由于键盘悬浮式设计和搭配透明轴盖，键盘出来的灯光细节是更为丰富。通过键盘灯光切换快捷键，可以对键盘完成绝大部分动态模式切换，灯光模式多达19余种，可玩性非常高。魔豹 CK108 RGB 机械键盘免驱动下支持6大背光效果，其中每一个主题下覆盖有3种背光特效。其次，每一种特效下灯光颜色支持直接通过组合键进行8色切换，非常方便。操作方法与传统七彩 RGB 背光机械键盘类似。当然，魔豹 CK108 RGB 机械键盘目前是配套有驱动程序，通过驱动程序可以对键盘灯光效果、灯光颜色和红边程进行管理。驱动应用交互比较简单，直接在界面选取指定预设的灯光模式即可。当前灯效下，键盘有实时预览。在当前灯效下，允许对灯光颜色进行1680万色自定义。
在国产 RGB 机械键盘中，真正做到支持 RGB 全彩自定义背光的机械键盘并不多了。魔豹 CK108 RGB 机械键盘在兼顾了免驱动自定义灯光外，同时配备驱动端支持，实现全彩灯光自定义，可玩性和观赏性大大提高。而这一次升级，魔豹 CK108 RGB 机械键盘售价也仅为369元，属目前市面上相当亲民的一款 RGB 背光机械键盘。